到极限，三二勒，好，下收，对了，反面准备，五六七八上。别着急，膝盖蹬直一下，平平。好，变一拍。啊，今天就稳住了。基本功呢就是这样，基本功好不好就全靠脚下，看他自己能控制住不能，看他自己稳不稳。走勾，每个人都能搬上去，那就比谁的呀？一是精气神，二是我们什么脚下稳不稳，身体放正，勒裤脚。好，绷，走下，收，我们讲，放心。肩膀准备。右左准备，五六七走，再伸直一点，往后的手，六七走，来斜上准备，斜上啊，五六个七走，往上往上，收，交代，五六走，一要整齐，整齐的话二十个就行了。六，对，举举着，一，二，一，来，想控制，一，对，二，转，想转。内旋，回的时候是外旋，对，是往外走，对，对对对对，对，你要做反了，一，二，再倒过来，一，对，二，一，都别动，二，一，二，外旋，对，一，二，那行，轻松点，轻松点。走下，下快，不要再，再走下，
来你的胖，你的胖。走，胖胖胖。够伸直，伸直。起来，放松，放松。好，把下巴对着这个垫子的边缘。肩膀还没压，忘了撑肩膀了。你起来，起去把他撅肩膀。腰疼是吧？火烧，那右边左边，右边筋也伤吗？马上回去。右边像火烧一样。嗯。我知道，右边不是拉伤了吗？是吧？马上。就压的时候疼，压不疼。嗯。睡觉的时候疼不疼？就这样压的时候，不是这样压，压太阳的时候，这儿，搬的时候，对，压太阳的时候，肚子上啊，行，来，快。往外走。谢谢大家在直播间给我们点赞，并且支持我们创意系，感谢大家。你拽拽自己的膀子，Thank you.
好，你俩换一场，换一场，准备搏击哟。来，准备俯卧撑推哦。正常呼吸，对，你别憋气就行了。正常呼吸，你别吐，别不要吐，不用吐大气。你吐，你把气吐完了，吐一点就行了，一点，一点就行了。趴那休息了，啊，我担心你们睡着呀。知道吗？知道你们班主任是谁了吗？都应该像同龄一样。你把肩膀放松啊。
还没开。不是，我刚才是。你跟着我的节奏，你放松，疼吗？现在？哪里疼？疼吗？好，你们两个做跷跷板，会做跷跷板吗？核心要收紧的跷跷板，就推起来就推。好，走下的时候手往前够，然后两边起。做过跷跷板吗？你们没做过跷跷板？没有。我觉得那个没做。不是，就是玩游戏的跷跷板，公园的跷跷板。就两头翘，知道什么意思吗？胳膊伸直。趴地上，好，你现在别动啊，胳膊伸直，整体收紧，收紧，跷跷板走，一、二。能听见吗？做一次，六七走，抬起来，抬起来，不起来，推啊，六七走，一、二、三、四、五、六，对，做这个啊，你应该手去找腿的啊，太低了刚才，走，开始做，五十个，那是背肌，对，腰收紧，走，压压，下手往上打一下，棒起来，棒起来，对，五十个，开始棒。你也做，放松，还没用力呢，你用的劲儿比我都大，放松。行，不给你搬大家了，是不是要学习？搬一搬吧，来吧。行。卷胸腰。四、三、六、八、九、一、三、四、四、三、二、四、三。肩膀疼是吧？你回去可以贴一个膏药或者喷点云南白雾。三、二。疼吗？疼吗？疼的话说一声啊！疼吗？疼吗？疼吗？我直接甩开了就不疼。甩开就不疼了？对。那就这样吧，自己甩吧啊！不信，我帮你搬了。起来，快！准备甩腰，起来，快！过了，起来。来，马上甩腰，快上。往下来，军爷。
一边做十个啊，准备五六。把腰提起来，用你的胸腰往里折叠。压这边腰，所以说这边腰疼。好，往这边来点。嗯。好，顶一下，三，二，一，走，一，请伸。嗯，下，加油。下，放这边。停，离了。再来一次。到这边，过来这边，我要看一下镜子。好，正了啊，别动了，很好啊。六七，走，加头一，这个手臂加头，对，走，五四三二一，别动，伸直，别动啊，胳膊肘，胳膊肘，好，顶一下胸腰，三二一，顶胸，顶胸，好，屁股这里，好，顶胯，出去，嗯，别动啊，别动，别动，好，抓一下，加头，十九。八，关肘，七，六，五，闭嘴，四，三，二，停，一，别动。你看甩毛竹，别动啊。做好的话，成功的就下啊。六，这个关肘啊，七，抱。不成功，再来，抱。哎，起半脚，起那么大脚，我跟我走了之后，你能站得住吗？再来，走。抬头，停，关肘，起。十，下，起，再来下一个。走下，走，开始，走，十、九、八、分、七、十、六、三、二、五、四、三、二、八、五、五、八、分、走，好，三、二、一、需要停，好，三、二、停，停。收紧八，七收紧一下，六，好的，五，加油，四，抬头，三，我老师走了啊，二，把重心往脚后跟放下，一，停，抬头，七，嗯，收，下一个，来来 ，OK， 走，你，来，训练啊，六，七，训练。收紧一下全身，六、七、
这不好意思，过。嗯，抬头，很好，起，再来一次，一拍抬头啊，过。嗯，再来一次，走。好，起，起来，抱啊，轻。一拍抬头，抱啊，这抱，收起，抱。轻，很好。再紧致一点啊，六七抱。嗯，轻，抱膝盖，六七往找膝盖。抱。举腰带呀，不要憋气，好吗？正常呼吸啊，四、三、二、一，接着上。不要憋气。四、三、二，正常呼吸，肩膀放正常。啊，不要光吐气，吸气，吸气，吸气，嗯，然后呢，接着吸，走，
别光憋气啊，一定要呼吸，正常呼吸。每分。哎呀，行，这样这样这样。看我，你喘气的时候这个呼吸太大了，一点点就行了。气沉丹田，这个地方有一股气，不要吐出来。走，把气吐一半就行了。上。准备去高后腿，还有把下提单后腿啊。你中心是想没去了吗？中心倒了没有？上手走。整件滚。像搬后腿很舒服的，放心，放心。你自己根本搬不到这个位置的，你也没劲儿。啊，老师帮你搬的时候，其实你应该感觉到很舒服才行。你的腰的柔韧性够了，但是你也没有能力，你的胳膊没劲儿，搬不上去，走上。那个什么，哎呀，对。尝试一下极限啊！好的，走，正常呼吸，不要憋气，坚持一下，5、4、3，正常呼吸，3、2。谢谢倾城送的小星星，谢谢。沙袋也取了吧。
前脚勾一下，手勾一下，对，勾脚掌，轻轻勾一下脚掌，三二一，好，请收收，请换反面，换换。前脚外开，膝盖握伸直，能离脚跟能离开地就离开地，走翘起来。啊，对对对，好，来蹲着墙，走下上，走双手。快，轻轻快，走。抓脚脖子，套过去，君君，把手套过去。对了，好，再折叠一下，三。二，前脚勾一下，前脚勾一下，均匀的前脚勾一下，好，彤彤，再蹬直一下，好，收，行，好，行，来，每人过来做一次啊。从今天开始第一个，对，竖到抱腿。军第一个来上，其他去旁边，去旁边活动，压下脚尖，走下，右腿的前，对，往后站着，往后站着。注意膝盖，好，前腿不要勾，断脚掌。对，再勾，好，后脚也勾，试试。对，蹬住了，然后折叠上去啊，走上。好，前面膝盖窝太弯了。对对对对，好的，然后套手套过去，再套再套，好，然后头折叠。哎，绑住。对了对，然后往背。好，现在勾脚伸直一下，三、二、一，蹬直后腿。再抱一下，抱，再折叠。好，肩膀能扶到地面。左边旁边，在旁边练一下这个动作啊，旁边膝盖伸直一下，好，后腿蹬直之后膝盖是离开地的，应该对，明白了啊，走变，能理解吗？后腿蹬直膝盖是离开地的啊，很难控制的，这个时候要看控制的，什么控制啊，前腿掰开一下，好的，膝盖蹬直，保持一下，三二一，前腿掰开一下，勾脚直线勾，再勾一下，三二一勾，行，收，好的，行，再搬一个后腿，好的，六七八，折叠，三二一，脚尖勒下，走，下一个，上，勾脚勾脚，好，脚对对的，好，蹬直了蹬直了，六七走，贴地贴地。抛去手，老师怎么讲？手再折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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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很好，好，膝盖蹬直一下，后腿伸直离开地下，离开地面一下，好，行，走变反面，很好啊，脚尖走，现在勾勾，对，后脚也勾，离开地，膝盖离开地，啊，走，别动，手指尖这样贴地抱过去，走贴地。好的，折叠过去，折叠，对，往两延伸出去，拉长，哎，很好啊，再可能怎么做，再折叠行，然后就这么，哎，这样碰着了，再折叠一下，三二一，延伸一下，勾，提收，后腿准备三二，勒下，收，下一个，往后去点，别距离老师太近，走，勾脚勾脚勾勾，放正一点，前腿膝盖握住你，再伸直，争取能翘起来，好，走，
手指尖贴地，指放两边，身体放正啊。身体后四个点去靠，要有气，有后四点靠。好，抬头。好的，然后手套过来，手套过来，双手套过来。嗯，彤彤别先别找远，先套过来手。对，好，套过去。好的。好，行，站起来吧。
医生，下课。谢谢老师。嗯，来梁启忠，上厕所吧，去。我们这个班下课了，然后现在准备给他们量体重。谢谢点赞，估计饮食搭配的非常严格。是的，我们现在在进行一个，体重的把控。他们回家应该都是吃的是减肥餐，锻炼身体。我们是专注专业中国舞教学，刚才是我们的基本功课堂。让你们看一下马老师的课啊，老师辛苦了，不辛苦，应该的。是艺考，对，小艺考。教室在哪？我们在天津市河东区。对，感谢大家点赞啊！可以点击左上角对我们进行一个点赞和关注。辛苦了，不辛苦，不辛苦，谢谢，谢谢。一会儿还有课啊，谢谢大家关注。一会儿我们马上就接下一节课了。好的，谢谢谢谢谢谢点赞。看看王老师，王老师应该在上课。左，先是这样，对了，看到吗？在五连进，走，一，带二，走，大大，啊，对，在五连进，走，一。教的几个学生非常不错，谢谢谢谢认可，感谢大家的认可啊，快进来吧，嗯。谢谢大家一直在直播间观看我们，也谢谢大家对我们专业的理解。其实舞蹈专业呢就是这样的。他们人呢？对，已经有第一名过来了，那你多放到小背板。他没到你们班的，没事。已经马上到了，就差十几分钟了，开始了。对。来，你先来吧，快。进行起来，上。51.8，就昨天一样。下一个。嗯。高家彤，可能还瘦吗？多少？60。瘦了是不是？高家彤还差一斤就达标了，但是还剩2天。你下，你下。你今天吃东西还瘦了是吗？吃了。没事就行。快去吧，穿衣服走吧。
有电，够了，够了，我给你们把电吧，你昨天一样。
看还有多少电。行，一会儿拿电宝也行。现在的，我先提前拿。行行。这个充电器线应该在傅老师那，你先问傅老师有没有。没事儿，王老师，一会儿傅老师把那个充电器带上来就行了。你有充电宝是吧？有，就昨天那个嘛，我是拴在这儿充，这样挪到哪就能挪哪。哦，那也行。拴在这儿，那也行。你去问问吧，因为他没有线的话，就让他找一个充电宝上来。先拿棍儿，准备活动一下脚心。来，准备。右脚先来啊，五六七走。好，收，继续，一边各五十啊，自己数一下，五六七走。
五六七，也要推起来啊，滚六七。开始了，我们啊，好的，来准备。首先站好，站好，站好。现在我们在进行的是脚背。方雨桐，方雨桐是谁呀？没有这个学生啊。现在大家正在进行脚尖儿、脚背的一个训练啊！感谢大家的关注和支持。对，现在我们穿的是暴汗服，我们是专注专业中国舞教学。如果刚好您的孩子也正在学舞蹈，可以关注我们啊！小艺考的孩子们啊，有意想。十，九，压脚尖，脚尖上去，脚尖，脚尖，不是脚掌，对，脚尖。为什么穿暴汗服？因为想让大家减重啊。因为对于艺考生来说的话，就是瘦，瘦是没有上限的啊。胸花。对，无限的瘦。在地上。是不是湿了？第一个小朋友九岁啊，九岁，八九岁的样子啊，七岁，看人家小美赢在起跑线上。好，我们小中心走神，这不是高中生啊，这些都是小学生。一，好，跪地，来，对，来跪地上，准备跪下脚掌，脚趾张开，准备跪地上，不用砖块，不用上这个砖块，快，先断脚趾。是的，这个是暴汗服，怎么小？这些是小艺考，小艺考就是小升初，明白吗？十啊。这个没有，不够，往下去，再往下去。这个 baby 欣欣朵。
你是哪个小朋友啊？我看你一直在直播间里。对对对对啊。对，减肥的啊。往前跪点，往前跪，再往前跪。哎，对了，往前跪点。哎，对对对。初升高是大一考啊，初升高是大一考。好，坐起走，身体立起来，十、九、八，起不动，六，坐起走，五，坐上去，四、三。傅老师现在也上课，但是上一些力所能及的课。七，你上去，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你们是八掌吗？一人在哪个地方？哦，小朵朵。谢谢啊，小朵朵。我们现在的这一节基本功课是，两个小时啊。好，一边脚一个，来分开脚。你是哪个同学呀？你问我这么详细。我们每天呢，从早晨就开始直播了啊，早晨就开始直播了。大脚背开始啊，五、六、五、六、蹲。榜一是傅老师的微信啊，大家可以点点关注。榜一是傅老师的抖音啊，是傅老师的抖音。要是我的老师上课的话，为什么会崩溃啊？从哪里报名？你可以关注榜一，然后给傅老师发私信。小学生初中是小一考，七，然后脚外开，现在五四，不赞成看个人信息，二一，继续啊，别停，好，起，再跪起，现在是我们在我们的老教室上课，五六七八九，一二三四六七八九，肩三四六七八，一二三四，可以的，你可以关注的。三四五六七，榜一是创意舞蹈傅老师的抖音啊，大家可以点赞关注。四五六，站不动。现在我们上的是最后一节小一考的基本功啊，大家可以跟着我们的抖音直播课一起学习。一，怎么看榜一？榜一就是你右上角的第一个观众。小贝表情没有？不支持查看。有点是吧？好，袜子。怎么可能呢？哎，不动，转身坐地，转身。拿垫子，王老师拿一拿个垫子，你看，拿四个垫子吧，给他们。一二，两个人一个垫子啊，准备小垫子。再拿三个。两个人一个垫子。可以搜索一下啊。走，跪上去，跪，跪上去。正对我，正对我。把这对我，行，好，对齐一个线，走，跪上，跪，好，来，跪地上，跪，跪地上，对，对住，对住，对住，对齐，对齐，好，跪上，跪，来，准备啊，出右腿，跪地上，车把重心往后推，对，提高脚尖，大脚没放过来，往前跪，对。运动减得快，这两个你要配合起来，又得运动又得少吃啊。三四六七，继续回。傅老师抖音就是创意舞蹈傅老师啊，创意舞蹈傅老师就是我的抖音。一二三四六七，回五。这个我还真不清楚，因为我没有设置过。七八走一，对，大脚不要出来啊！六七走一二三四五六，稳住不动。脚尖再发力，往回五六，再顶脚后跟啊！对，六七的反面，顶一把出来，六七八，走，一二
老师后面开师资班吗？你是想来跟我们学习吗？绷住，更健收紧，更健收紧一下，对，用力压下。减肥这个东西没有减肥的方法，你必须付出实际行动。啊，少吃多运动是最最最实在的一句话。三四六，不动。好，回。嗯，好，再压一压，走，你重心，走，往前跪跪。十、九、八、七、六、五、四、三、二、一，好，不动。好，准备老师开始一个月的班了啊！别动，其他你不动。再来一个。好，现在我们准备搬脚背了啊！今天已经是我们的第八天了，朋友们啊，第八天了。还是那个造型啊，出一个脚一个脚出来就行了。其实这个搬和压很考验老师的手法啊。老师们一定是循序渐进的往下压，否则的话呢，孩子们会是容易受伤的啊。就是之前也跟大家说过，要完全的了解孩子们的这样的一个骨骼的生长规律啊，然后压的时候呢是慢慢的、缓慢的，然后慢慢的使劲儿啊。对，我们是中国舞啊，明天还直播吗？明天还直播啊，你可以观看。咱们老师的手每天就是蹂躏孩子们的脚丫子。对，大家可以持续点击屏幕给我们点赞啊！有男班的啊，有男班的。你们孩子多大啦？男孩儿，男孩儿学舞蹈更有这个优势一些啊。关于学费如何上课，你可以后台私信我们好吗？然后榜一是创意舞蹈傅老师的微信那个抖音，你可以给我们这个关注，然后给老师发私信，后台私信就可以啦。今天呢也有好几个小朋友加了我的微信，他们都来自福建、深圳，很多外地的孩子们啊。二走一，这些都是小学的孩子啊，放松下，四年级左右。准备，跟我们讲，五，脚尖顶线，六，五，六，七。我的孩子因为他想更加减肥啊，不是，我是为了防止蚊子叮咬，太痒了。走，甭，你看地。这两个老师专利社看一个。我不知道你这个语言啊，有一点儿。再绑。好，收起，放下。我没有设置呀，不来脚心看他人资料，按摩按摩，快点，对，做八字啊，还没一样，快点，用胳膊肘按摩，快点。
来，齐齐，后面脱袜子，快把上。我们的学校在天津市河东区啊。小心脱袜子。来，背靠板，背靠板。两个小分开。走上，上上。开启后你可以查看同时准备五六两个砖块上小凯十，他们不住在这里啊，我们都是本地的孩子，下了课就回家了。七六五四三二下，收，准备准备，五六七走，哎，感觉对了，再蒙，啊，对了，继续蒙啊，继续蒙，十九。八七对了六五对了四三二一收好放松下来坐地上快坐地上抱住你的一个腿啊左脚举胳膊脚抱住左腿开始这里不可以住刚才我脚尖老师看一下有没有啊脚尖老师看一下后背是低手腿往里收腿往里收一把五抬头压肩膀这个是抱汗服啊后背直立了五六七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二三四抬头不用看脚用你的意识去找地面后背直立上脚对吸引了啊看谁后背弯了就吸引了五六后背二五六后背三二抬头，四二三四五六七，水一二三四，我们拔一下，二二再拔一下，七八三二四二，不动，呆住不动，翘起来脚跟，十九，继续笑，八，是的，老师是挺累的，五，但是这是我们舞蹈老师，就是应该有的这样的一个素质和体力啊。当然了，学生们也很累，这是一个互相成就的一个课程啊，老师跟学生努力，这样才能达到一个最好的效果。Thank you.
你先走，勾脚勾，勾，只做啊，只做我们脚趾头的帮一。谢出，谢谢五九三一送出的小心心。走。大家的关注啊，我们专注专业中国舞教学，如果你刚好学舞蹈，那么就可以点赞加关注啊，我们可以经常在抖音直播间里互相去交流啊。五，来，绷住绷住绷住绷，只做勾脚掌，后背起立，快啊，你后背驼下来，老师担心你睡着啊，后背起立，六六七。非常有韧性啊，有韧劲儿，也有耐力，这和我们的家长的配合是分不开的啊。放不下，你们再来一次，做这个动作对不对？啊？哪里呢？你上面累是吧？你脚趾头、脚心累，你脚心，脚心累才对啊！准备，快！当然上面的也是一样的，因为从脚心一直到这个地方，来准备啊，不累的同学，因为他没有到韧带，没到跟腱，他没发力，脚腕带的是这个沙袋啊。只是现在我们在直播的是男老师的课堂啊，我们外面的有在上考级课的，也有在上剧目课的，都是女老师在上。不是雨衣，四，是专门这个出汗减脂的衣服啊。一，收下。好，再来，请穿袜子吧。舞蹈老师有啊，更多的都是女老师。那么我们的男老师是专门负责基本功以及技术技巧的训练啊。练习末梢神经的，好，走规定，来准备，五，前进右脚啊，五，六，七，一，二，三，四，不动，不动，二，二，回，贴地，不动，不动，回。六七五，对，在起来的时候再就压一下它。
再出来啊，六回，六四走，右手压下，好，右手扶脚跟，对，扶压它，六七回，伸出，对，踩到地面。咱们这节课是两个小时。不要急，五六七走，好，对下，左手跟，好，对下脚跟。六七走，慢慢出走，压着它，踩地面。哎呀，真不容易啊，这脚背。回，六七走，右脚走，压着它，走，推脚尖，走脚尖。哎呀，走回，七六七。好，一边推一边绑啊，走，绑，再绑，四。我们预计是8:30下课啊。一，走回，六，四，前面走，走出。四岁就可以开始学了啊。小心。好的，走回，六，四，走出。是能学的呀。到这个地方，你先去，别说话，不好意思。行，快走。你先去准备。准备，五、六，坐正话筒。现在是在进行的体前屈压腿，那么这个动作呢是非常关键的，尤其是在勾脚的情况下啊。大家在家练习这个动作的时候呢，一定要注意上身和下身要折叠在一起，尤其是肚子和腿中间不能有缝隙。另外呢，要要求膝盖窝的伸直啊。这个动作，这个动作其实是比较酸爽的啊。没有多少钱啊。来把重放脚下，是的，这个动作是比较酸爽的啊。五、六，一位要打开，七、八，走。行，快起来，来准备转身，起
前期做一次，一二一二报数。数一的转身，数二转身，好，数一的一个身位出来，快点，准备几天去做一次啊？别动，够了，勾脚勾，所有人一起点去啊！考试里面的动作，大拇指勾，别光勾大拇指，可心，咱们是平的，小拇指发力啊！五、六、七、八，好，一个一个检查啊。别放骨了，膝盖伸直了没有？有缝隙没有？啊？是刘伟谁呀？自己抱住，抱住脚后跟。这是刘伟谁呀？呀，自己发力，这胳膊是虚的，胳膊要发力，发力呀。这位同学可能是出去踩了水吧，所以说显得比较。呀，好，行，再来一次。别，下的时候要发力，这个手过去之后是抓住脚后跟这样，往里发力的，是这样的。你可以往下勾个手。准备，六七走。抓住脚后跟，把自己往外蹬一下，头去找镜子，走，把自己拉长。继续延伸，五、四、对、三，这样，我拉长，二、一，压一下，好，别动，我一说你们就知道感觉，缩个脖子走完，对，把自己往前拉，对，知道什么意思吗？脖子没有，拉，手拉，对，手拉。好，行，放松一下。老师刚刚把你脖子之后，你的脖子才出来。你们上学这样，现在上学了啊？这样。好，但是脖子没有。把拉住之后想着，这样拉，压在肩膀，这样拉。顶住啊！最后一次，准备，六、七、走，顶住，脖子拉长，低头。哎，好的。对，好的啊，再勾。好，起，收，拿顺号，准备几前屈，准备后腿。好，我们接下来准备到了后腿了啊！准备女生，让你们听一下我们班的气势啊！犹如什么？比喻一下。犹如什么？什么？波涛汹涌是吗？还有什么？想一个词，着急啊！电闪雷鸣。还有什么？哪位说一个？形容一个词，一个词汇啊，形容一般的声音。美美是有没有？我再说一个。行，你再说一个。震耳欲聋。震耳欲聋，就咱们的气势，形容咱们班这个气势。气势磅礴。啊。还有谁？谁说一个？谁先说一个？气势盛大。再说一个，谢谢您的认可啊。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准备到了体前屈压腿。行，窝头很快是吧？来，准备左肩膀找右腿啊。没事，架上不行。那你找好脚
我找好了呀。呀，再第十、九、八、七、六、五、四、三、二、呀，一，好，伏地。嗯，赶紧慢使了。他们很疼，任何一个人都疼，但是都在坚持着啊。那腰疼是吧？就是屁股也疼了。你因为你的韧带太硬了。然后左后腿就是那个。是吧？右边韧带拉伤了是吧？对，胯是正的，肯定是正的呀。好，来准备，所有人压啊，双手扶膝盖一下，十秒钟咱们换反面，六七九十，小臂延伸出去，九八七六五五四三二一，站。撸。行。就课上到最后之后就开始嘴瓢了。撸。换反面，就知道自己要说什么，但是已经嘴瓢了，嘴开始瓢。反面，贺老师一天放正一点，五、拉开，六、五、逻辑六、七、走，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一上把杆儿，脚就歪的话。是不是这个高度对于他来说有点儿勉强了呀？啊，要找到一个合适自己的高度，不能为了高，然后呢而做出不正确的训练。准备参加。什么不同颜色呀？什么意思？五、六、七、八，走。一、二。对，没有统一啊，各自穿各自的就可以了。好，双手放膝盖上，准备，最后十秒，十、九、八、七、六、五，让自己的后腿伸直，四、三、二、一，下，收，啊，来，过来两个人，来，你们两个人。好，接下来我们准备到了搬腿动作啊。他也许是自己弄掉的。张子阳，你的帽子怎么掉了？太热了。太热了。
疼吗，小美？疼。喂，你好。哎。我不知道是什么。行，好，哎，好，啊啊啊。戴上，张子阳，你的帽子。哦，2362。好的，稍等啊，他下了，他搬完就让他。绿衣服的，绿衣服和紫衣服的帽子戴上啊。对。你妈妈在默默的关注你。粉色，粉色的也戴上啊，只要是有帽子的大家都戴上帽子。孩子平均都在10岁左右啊。好，换组队，换处理上。使劲儿的卷。5年级当然可以了，5年级就可以参加了啊。对，压腿的时候呢一定是颤颤的给他们压一压，让他们那个筋呀不能一直保持在那种比较紧的状态下，那种的话如果说他真的疼容易给你起相反的力量，这样的话就容易起筋包了，所以说你看到我们老师就一直是在颤的一个状态啊。谢谢大家的关注和点赞。感觉太痛了，孩子们都已经习惯了。好，咱们的搬腿即将结束，准备踢腿了啊！换角度，
个小朋友岁数不大啊。一大大，二大大，快爆发力，跟上节奏。像我们从四岁就可以开始进行训练了啊。对，因为他们有的包含服没有帽子，所以就没戴啊。我们预计是8:30啊。准备对，会有一些累啊，但是呢这个就是练他们的体力和耐力的啊，尤其是如果说你想完成一支成品的舞蹈的话，没有体力是绝对绝对跳不好的啊。本身舞蹈这门学科呢就是最关键的就是体力了啊，和你的耐力啊。是小美，来下。我是傅老师呀。踢板右前腿。你是哪位呀？中华子。五、六、七、八，上。绷住。好，第一排不错，比较稳。小宋，好的。第二排，第二排，快点，快点，快点。九、八。可心放正。六、五、四、
三、二、一，好，静下心啊，六，气走，五、四、三、二、一，抬，下，收，反面，五、六、七、八，上。放正，刘子轩。一，抬，点地，收，三准备。五、六、七、八，上。对，哎，使劲儿，立直。拔起来啊！十、九，撕衣服。八，真是无语了。六，我跟你说啊。四。你们的观众朋友们在默默地关注着你们。嗯，收下，准备准备。这个小绿。五、六、七、八，上。快点儿。十。绷脚。八。好的，小宋。六、五、四。使劲儿，小邓。二，等一下。使劲儿。走动。五、四、三、二。一下收，好，放一下，穿袜子，穿袜子没？这个很正常，因为孩子们已经持续的上到了晚上，可能会有一些这个体力上的这个欠缺，但是就是往往在他们最累的时候、最乏的时候，才是锻炼他们的这个体力和耐力的时候啊。有的有辅助训练啊，像膝胯根儿啊，这些就是，包括给他们搬腿呀、压腿呀，这些都是。小绿左腿不行。对，他们不仅累，他们饿。外面马老师已经发飙了啊！四、三、二，你干什么？再放松，四、三、二、一，好，再拉下一个转换，七，零星出来点，你们。这个体重。行，这个调整一下，把零星出来点再改一下。八、七、六，零星，它零星不好，看一下自己的对。使劲儿，互相踩一踩，去去，来下两个，看下一组，来你们换组，快反过来，走，你俩兄弟踩，上面给小前辈踩啊，来悠悠过来，青青过来，好的，对，悠悠，还是小胖。
有有坚强，五、四、三、七，放松放松。耗一会儿，玲玲出来点。对，小胯是比较疼的，确实。绿衣服。绿衣服正在加油。好，观察一下，你试一下，试一下观察，好，顶住，我这样发力一下，发力一下，对，发力。嗯，好，下一个，下一组。能换，能换。没错，小胯是那种憋着疼。还小胯。加油。没错啊，我们现在是在进行小艺考的这个课程，软开度，现在正在练的是小胯，老师们在给孩子们进行这个压小胯。压腿我们已经压完了啊，明天早点来。还没到下腰呢啊。哎，好的，这个小胯。下一组。
下一组。来。小唐。你们换人。小唐。给我拧一下。谢谢。太逗了，没错，这个跟考级是没有关系的。其实你要是走专业的话，就不用考级了。当然，考级呢，它是对一个阶段学习的一个成果的见证，不能说它没有用，明白吗？它也是就是考验了你的这样的一个上台的一个综合素质能力啊，协调的能力，包括你对音乐节奏感的一个支配能力。所以说它也是潜移默化的呢，是在锻炼孩子啊，同样也是你一段学习的一个见证，一个成果啊，通过这样正式的一个考试的这样的一个环境，让他们知道什么是，哎，我正式的时候啊，我在正式演出或者比赛的时候应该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状态。其实你就是在这个业余培训的学习当中参加考级还是很有必要的啊，不要就是说有用没有用。其实怎么说呢，没有白走的路，也没有白上的课啊，因为不是说一节课我就能达到一个什么样的效果，你得是慢慢的去经历一些事情，孩子们才能在这些，就比如说你要学独舞，多上舞台，学群舞，多上舞台，我慢慢的啊，得到了从这些经历当中而积攒自己的这个演出经验啊，比赛经验，在台上这种灵活反应的这种能力，这些都是你的财富的啊，没有用，就是这个有用或者没有用。你是说我太大声吗？我是在给你们解说呀，完全不会影响，因为有老师在控制他们，所以说不会影响的。好，来，起出来。如果我影响到他们，贺老师就一棍儿把我轰出去了，也会一棍儿敲到他们的身上。快，出来，出来，小胖。准备，从地上好。外面的马老师已经发飙了。准备小号，六七五一。这怎么怪胎？你出来点，停停。小心，小心引上去。小宋出来点，对，月出来点，双腹膝盖的压压。好，咱们做顶顶啊，的顶胯十个，五六七走。考级归考级，但是基本功归基本功，这个是完全两码事情啊。好的啊，小松接力，上提量，对，提点快。二一，好了，升，可以，来，你最大啊，快。哦，我们接下来准备到了踩大跨的时间啊。是的，他有的人的暴汗服没有帽子，所以没办法戴。
那么，嗯，建议大家都是买全套的包汗服会更好一些。往上踩下凳子，没事啊。现在这个就是大胯，它是一个四方块的形状，小胯的话是一个菱形。准备，六七开始，一、二、三、四、五、六，七手核心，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对，胯的柔韧性也很关键啊。二一、二二、三、二四、二五。他们基本上都是从四岁就开始零基础的学习了，一直坚持到现在，每个人的五零也基本都是在四五年以上了啊。三九、四十、四一，看我们的孩子都是握紧拳头在默默地坚持着，这样不会受伤啊，他们都已经习惯了。好，起身，放好厉害呀，对。这个，张子阳得换一个人。对，让王老师给张子阳。对，循序渐进的给他用力就可以了。张子阳收起来，准备，走，一、二、三、略踩踩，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一、十二、十三、十四、十五、十六、十七、十八、十九、二十。他们现在压腿也疼，但是肯定是升了一个等级啊。他们现在的任务不是说我下去就行了，我得超过180度的这样的一个范围。好，准备下，起，来，数一的人马上放下房颤啊，数二的人过来打胯。好，准备打胯了。嗯，没事，不用了。走快！你是数几？数二。是数一的人。走上，好。就起来，行。放松，小子加油，加油。哎呀妈呀，可心儿，你慢点儿。放松。
没错，不吃学习的苦，就要吃生活的苦。好，下一组上，起来。下一个，走开。精辟吧。你可以等到大一考，完全没问题。但是呢，也不是说你想一考就一考的，明白吗？舞蹈是挺苦的，但是也不是说谁都能坚持下来的，也不是说谁都能达标的，也并不是说你学习不好我才来选择这个的。它的门槛还是很高的，要求你各方面的软开度、能力、舞感。啊，包括你的综合的一个表演能力，包括你的形象和条件，所以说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简单，包括你学习也是。很多人都说啊，还不如学习怎么怎么样，那我们同样可能都是学了十几年啊，这个学习，但是那可能到最后你的分数还是不尽人意。其实这个没有什么可对比的、可比较的，你选择哪个，那么就全力以赴的投入就好了。对，热爱很关键，是发自内心的热爱，是经过挫折以后也依然热爱啊，包括我获得成就之后的热爱，包括我遭遇挫折的以后的这样的一个态度都很关键，并不是说我只有在成绩好的时候才能坚持，不是的。个子矮的话当然可以了，因为在艺考当中有不同的专业啊，你可以选择舞蹈学、舞蹈编导，这些都是可以的啊。当然如果说条件好一些的同学可以选择舞蹈表演啊，当然还有舞蹈教育，它有不同的专业。是的，每一条路都有每一条路的这个走法啊。十，打平一下。打平。打平一下，五四没有人去要求你做什么啊，自己是有选择的权利的。每一份工作啊，每一个行业都是很辛苦的。膝盖，对，我们现在都是穿着这个保暖服的啊。来，把凳子放老师抬过去。小心啊，同学们，齐心协力的搬。学艺考还可以吧？还可以。小心手啊，同学们。对，再往右，再往旁边那儿还有一个呢，再往右。对对对 ，OK。我觉得你不懂就要闭嘴啊，就不用评论了。不要以你的这样的一个思想然后去发表言论。好，
我们在天津市河东区啊。脚尖小画大画往下啊，六七一二三，膝盖压一下，贴住地，五四绑三二，脚尖绑住，一再绑一下，跟腱再绑一下，跟腱好，行，收，拿绷带，拿自己的绷带。是的，其实学舞蹈也不一定说非得怎么怎么样，但是你在学舞蹈的这个过程当中所承受的这些种种的情绪和压力，它都是能够就是帮助你以后的这样的一个人格的形成啊，我觉得这个是很关键的啊，就是你做什么事情要这个有耐心有恒心啊。通常跟大家讲的是，它不仅仅是肢体上的一个技能的提升，更是你心智上的提升。现在大家正在拿着弹力带，感谢大家的关注和点赞啊！好，下收，把窗框拿下来，把窗框，好，把绷带放后面，来把窗框。如果刚好您的孩子也是学舞蹈的，学中国舞的小朋友，可以点赞加关注，这样我们可以随时进行一个技术上的一个沟通和交流啊，包括有什么专业上的知识，大家都可以私信我们。五，勾脚。沙袋勾上面绑。沙袋对，沙袋一直都带着啊，孩子们真棒。延伸一下，后背直立，后背直立。在舞蹈选择舞蹈老师的这个基础上呢，给大家一些建议，那么就是一定是专科出身。什么意思呢？就必须是从小学习，就是所谓的小艺考，因为他只有经过了这么多年的专业学习，他才能把他的这些感受啊，包括他这样的一个专业的学习传递给他的学生们。所以说，其实对于老师的门槛还是比较高的。现在有很多老师呢，都是为了考大学考上了舞蹈学院，所以这个呢其实相对来说不算是专业的老师啊，一定是选择从小学习，就是从小在中专学习的这样的老师啊，他我觉得这样才算是一个合格的老师。所以就会避免一系列的
这个事情去发生啊。当然了，舞蹈呢本身也是一个高危的这样的一个课程，它比如说扭伤啦、受伤啦、韧带拉伤啦，这些都是很正常的啊。不能说就是完全避免，但是该避免的时候我们还是要尽可能的去这个避免孩子们的这些伤痛啊。所以说一定是专科出身啊。参加小艺考的话就没有特别大的必要，如果时间充足的话是可以考的啊，时间不充足的话可以把更多的精力放在练功上。所以参加中专的训练，尤其是对舞蹈专业来说，还是非常重要的啊。往上拎着走。尽量拎着走，刘子轩。一二，好，收，来，给我伸直，拔一拔自己，张个子，10 9 8 7 6 5 4 3 2 1，收下，来拿垫子，准备背心。加油！准备飞机时了啊！进度每天都会稍微的变换的去训练。来，再来十个，着急，跟随老师的节奏去训练，还没有开肩啊！哎呀！可惜你扔到进入远了，你扔早了。扔早了，行，快拿过来。
这些大概在十岁左右啊。喂，行政队员。我扔到了这儿，我扔到了这儿，这儿。好，收，行，快，来吧。再来一次，五、六、五、六，腰收紧了，五、六、一、二，把重心的能力，三，你们把重心。六再控制住，七胳膊伸直，胳膊直的，八九十，笑死了。好，拿回来，有一个动作。我感觉我有点发挥失常。还发挥失常？也不是啦，啊。看看每个学校的这样的一个安排，女老师也可以练啊。他们在砖块上做了标记。他们用手指甲盖拿了标记，所以知道自己的。所以这个砖块有点不堪入目。小绿很使劲儿了，他好像不太会用劲儿。因为前半身不能动，只抬腿。其实不太好抬。大腿是吧？你的大腿内侧是吧？因为这个动作不太好使劲儿啊。来转身。并且很累。五、六、七、八、九、一。看看这个动作又来了，看起不来。三、四。有的同学起不来。六。因为这个动作确实，如果核心力量差的话，确实是不好起。不动。我们小时候练这个动作的时候，二一下，那个酸爽，都把大腿给掐出黑子青了，也起不来。老师当时拿着那个木棍，啪啪往腿上抽，抽的都是那个血淋淋的道，然后也并不敢说什么。王媛媛老师打那个棍儿，啪啪往我们的身上打。准备，再来十个，六、七、走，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再不动。这个沙袋是一斤。八、七、六、五，没有，他也是被打的。二、一，来，我们都是同时在被打。他们男班打得更狠了。五、六、七、八、九、一、
2 3 4 5 6 7 8 9 10 11 12 13 14 15 16 17 18 19 20 下，好，收，来趴地上，趴。把腰带在腰上吧，你带在腿上吧。准备扶住腰啊，弯腰站起来。对的，有的孩子的行那个抱汗服是有帽子的，所以他们就都戴上了帽子。使劲儿，自己颤一颤。好，下收，放一下。来，你们慢下来啊。他们前几个好的，咱们前四个，我班第四个。这样，你从他，对。对，因为小邓我们班。对，小邓、小美。小紫、小绿，然后那个，小绿撑一撑，小绿对，他是二班的。附带
事，肩膀不用力。嗯，你注意点，肩膀不用力。手别动。啊，手别动。后面。嗯。啊，抓一下，抓一下，我保持好了。直，脚直起胳膊伸直髋，起。小子。小子。小子，你能变成面条吗？你要说我能。顺着往后，对，拽我，抓我的裙子，走啊，试试。来一次，走，推，胸腰，下，下，对，走，起，右肩，右肩使劲儿，下，走，推，对，去贴屁股。再贴，对，使劲儿，主播不是助教，主播不会舞蹈，快自己推，别在那儿歇着。不是，好，考试内容里面的啊，走，卷到大腰，走圈，好的，四，主播是专门搞主播的，一，请收，好，起来吧，需要的。伸直，对。哎。又没电了。小绿，
可以吗？他可以吗？你还是高兴每一天呢，我看你内心阴暗潮湿，建议你去晒晒太阳。再三六二七抱停下去，一个位置六二七停抱，好好抬抱对，别介，他们在彩排呢。现在到了搬后腿的动作啊，
后退准备，五、六、七、九十度一百八啊，五、六、七、走。啊，先踢手旗。现在到了我们的踢后腿环节。加油，蹬直，二一内，伸，手有就注意点，你别受伤了你啊，不能坐着不坐了，去那边去，去旁边休息，来左腿，走一，二，三，伸直，抓紧时间，五，六，七，再往下抓，好，蹬直一下，三。二一，伸，双手蹬直下，伸，一内下，收放一下，来八下，快，踢板，一下，往内往内，准备，三四队行吧，站起来的中间放进来点兄弟，好准备，一起来啊。空调方向，那你面对这边吧，六七八，稳住，三，快点，二一，准备，蹬直，下，收，前面，五六七上，三，二。一推，好下，收，放一下，咱们脱衣服，刷包腿，准备，可以。孩子们要脱衣服了，所以说呢，把空调关了。把那个支架帮我拿出来。